各位南投乡亲，大家好，我是김心怡，欢迎收看今仔日正月11号礼拜一的南投新闻。近日南投发生几起火灾意外，南投县长李明前11号伫县务会议宣布，将动用1500万块预备金，由县府消防局会同民警社政单位调查统计，也未装设主体用火灾警报器的专关家户，尽速大量采购发送并示范，或者是协助安装，预估至少会有55000外户的县民受惠。南投县消防局最近扩大补助主体用的火灾警报器。南投县长林明进今日伫县务会议顶悬宣布，将动用1500万的预备金，协助也未安装主体用火灾警报器的民众，尽速来安装。目前南投现在还没有装设的助警器的依照我们消防局林局长的统计大概还有5万多户了经费大概将近1500万我想为了我们人民生命财产的安全我们要动支预备金来协助消防局尽速的在前线都把它装设助警器让每一个家庭都能够在火警能够获得比较提早知道提早赶快离开火警的现场避免伤亡。这个动用县府预备金，搁买55000外句的警报器，就是希望达到抛砖引玉的效果，让民众会当实际来了解警报器的效果以及重要性。然后希望达到民众厝内搭一间房间，都会当主动来安装警报器的目标。那么我们每一户给他装一个示警器这样就是能够抛砖引玉，然后呢鼓励我们住户如果你里面有5个房间，或是说有3层都需要装助警器的话，你们再自己购买来装设因为这个助警器不会很贵一个助警器大概是200多块，300左右大家买来希望大家对火警都能够重视避免这个伤亡更加严重。警报器伫火灾发生的时阵，启动大声警告，互住户会当马上来应变。但是更加重要的是，经过县府补助安装了后的主体，大部分拢会家己搁增加安装。因为每一个房间拢安装一个警报器，这是上保险的火灾警示措施。记者刘伟林采访报道。